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哎呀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故事真的是让人又气又心疼，说的就是台湾小伙阿成和福建姑娘小文的婚恋纠葛。这个案例简直把海峡两岸的婚恋文化差异展现得淋漓尽致。阿成是台北一家知名科技公司的工程师，家境殷实，在信义区有一套自己的房子，平时爱好收藏古董钟表，是个稳重靠谱的暖男。而小文是福建泉州人，在台湾读完研究所后留在台北工作，现在是某外商公司的营销主管，能力超强。两人是通过共同朋友认识的，那次是在一场科技展会上偶遇。阿成被小文的能言善道和聪明才智深深吸引，而小文则被阿成的稳重和对传统文化的热爱所打动。经过2年的热恋，两人决定步入婚姻殿堂。本来一切都好好的，婚礼地点定好了，宾客名单也列好了，就等着下周举办婚礼了。谁知道就在婚礼前1周，小文的妈妈从福建赶来台湾，突然对彩礼提出了新要求。姑娘嫁过来总要有个保障吧，我们家小文这么优秀，台湾这边不是很发达吗？怎么彩礼才准备这么点？小文妈妈理直气壮地说，我们那边起码要8万8，你们这才5万，怎么说得过去？阿成一听就懵了。之前和小文商量好的是给5万新台币作为象征性的彩礼，毕竟在台湾，彩礼并不像大陆那么看重，更多的是一种传统仪式感。再说了，他们已经在台北买好了婚房，装修也花了不少钱，两人的积蓄都投进去了。阿姨，我们台湾这边习俗不太一样，彩礼主要是象征意义。阿成试图解释，什么象征不象征的，我闺女这么好，你娶回家总要表示表示吧。再说了，你们台湾不是很有钱吗？我看你们家条件挺好的，这点钱应该不算什么吧。这话一出，气氛瞬间凝固了。小文尴尬地站在中间，不知如何是好。妈，我和阿成都是在台北工作，生活成本很高的，我们的钱都投在房子上了。小文小声地劝说，哎呀，什么生活成本不成本的，这是规矩。你看咱们村里谁家闺女嫁人不要个10万8万的，你可是研究所毕业的高材生，这彩礼怎么能比村里的姑娘还低？阿成听了这话，心里很不是滋味。在他的观念里，婚姻是2个人的结合，不是买卖交易，但他又不想在婚前就和未来岳母闹僵，毕竟日后还要相处很多年。阿姨，您先别着急，这个事情我再考虑考虑。阿成只好先这样应付着。回到家后，阿成翻来覆去睡不着觉。说实话，他手头的确没有那么多闲钱，最近公司还在裁员，他的工作也不太稳定。思来想去，他看向了自己珍藏多年的那只古董怀表，这是爷爷留给他的传家宝，市场价值不菲，据说有8、9万新台币。哎，为了小文，卖了吧。阿成下定决心，第2天一大早就联系了收藏品行家，商量出售事宜。这边阿成正在为彩礼发愁，小文也在和妈妈争论不休。妈，你这是什么思想啊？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还讲究这些？阿成对我很好，我们感情很好，这才是最重要的啊！你懂什么？你爸当年娶我，可是给了你外公外婆一大笔彩礼的，这是尊重，是诚意。你看看你们台湾这边，彩礼都不讲究，这不是轻视我们女方家庭吗？妈，台湾这边真的不太注重这个，而且现在我和阿成都是独立的个体，我们的婚姻是我们2个人的事情，胡说八道，婚姻怎么会只是你们2个人的事？那是2个家庭的结合。你这孩子在台湾待久了，思想都变了。小文苦笑不得，他深深体会到了两岸婚恋文化的巨大差异。在福建老家，彩礼是必不可少的，而且金额通常不菲，这是男方对女方家庭的尊重和感谢，也是对女儿价值的一种认可。但在台湾，虽然也有聘金的传统，但金额通常不会太高，更多的是一种形式和仪式感。两岸同文同种，但婚恋观念却有着天壤之别。几天后，阿成拿出了8万8的彩礼，交给了小文的妈妈。小文妈妈这才满意的点点头，这才像话嘛，我就知道台湾人不会这么小气的。小文看到这一幕，心里既感动又心疼。他知道阿成最近的工作不太稳定，能拿出这么一笔钱实属不易。你从哪里弄来这么多钱的？婆婆走后，小文忍不住问道。
我有一些积蓄。阿成支支吾吾地回答。小文总觉得有些不对劲，但也没多想。直到婚礼前一天，他到阿成家帮忙收拾东西，无意中发现了爷爷的古董怀表不见了。阿成，你爷爷的怀表呢？不是一直放在这个盒子里的吗？小文疑惑地问。阿成脸色一变，支支吾吾地说，我拿去修了。修什么修？你是不是卖了？小文突然想通了什么，声音提高了8度。你是不是为了凑彩礼钱，把爷爷的传家宝卖了？见瞒不住了，阿成只好老实交代，是的，但没关系，只要你开心，这些都不重要。这一刻，小文的眼泪夺眶而出，她扑通一声跪在了阿成面前，哭得不能自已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都是我妈妈不懂事，我不该让你牺牲这么多。阿成赶紧将小文扶起来，心疼地说，别这样，你别这样，结婚是喜事，怎么能跪呢？我真的不知道你会为了满足我妈的要求做到这种地步，那可是你爷爷的传家宝啊！小文泣不成声。我妈妈不了解台湾的情况，她总以为台湾人都很有钱，殊不知现在台北的房价那么高，年轻人的压力那么大。是啊，这就是两岸认知的差异。很多大陆人听说台湾是经济奇迹，以为台湾遍地是黄金，人人都很富裕。殊不知，台湾虽然人均 GDP 不低，但近年来经济增长放缓，年轻人面临的高房价、低薪资问题同样严峻。台北市区的房价动辄每平50-60万新台币，一般上班族不吃不喝10几20年才能买得起一套小房子。没事的，小文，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以后我们的家，我们自己做主。我尊重你的家人，但最终决定权在我们手上。阿成温柔地安慰道。小文抹了抹眼泪，坚定地说，不行，我必须让妈妈知道真相，她不能这样无理取闹。说完，小文立刻打电话给妈妈，哭诉了阿成为了凑齐彩礼卖掉传家宝的事情。电话那头，小文妈妈先是一愣，然后大声说，什么？他居然卖了他爷爷的传家宝？这怎么行？传家宝是祖上留下来的，这是对祖先的不敬啊！挂了电话，小文妈妈立刻打车来到阿成家，一进门，她就急匆匆地问，那个彩礼钱呢？快拿来！阿成一脸茫然地把装着彩礼的红包递给了准岳母。小文妈妈接过红包，二话不说就塞回阿成手里，这钱我不能要，赶紧去把你爷爷的传家宝赎回来。阿成和小文都惊呆了，没想到刚才还坚持要高额彩礼的准岳母，听说彩礼钱是卖传家宝得来的，立刻就变了态度。阿姨，这阿成不知该说什么好，别叫我阿姨，叫妈。小文妈妈板着脸说，我们中国人最讲究的就是慎终追远，祖宗留下来的东西怎么能随便卖掉？这是大不孝。我女儿嫁给你，不是要让你做不孝子孙的。这一刻，阿成才真正理解了大陆传统文化中那种根深蒂固的家族观念。在台湾，虽然也讲究孝道，但年轻人的独立性更强，对传统的坚持没那么严格。而在大陆，尤其是像福建这样的传统文化大省，对祖宗、家族的敬重是高于一切的。妈，对不起，是我们考虑不周。小文羞愧地低下了头。小文妈妈叹了口气，语气缓和下来。其实我坚持要彩礼，不是为了钱，而是不想让女儿在婚姻中吃亏。我们那边的传统就是，彩礼给的多，说明男方重视这段婚姻，也是对女儿价值的认可。妈，我知道您的良苦用心，但是在台湾这边，感情和责任感才是衡量一段婚姻的标准。您看，阿成为了满足您的要求，连爷爷的传家宝都舍得卖，这难道不能证明他对我的真心吗？小文动情地说。小文妈妈点点头，眼中闪烁着泪光。是啊，这孩子确实是个重情重义的好男人。转向阿成，他说，我收回刚才的话，彩礼我不要了，你只要好好对我女儿，这就足够了。不过，你必须把传家宝赎回来，这是祖宗的东西，断然不可丢失。阿成感动得说不出话来，只能连连点头。还有，小文妈妈补充道，你们结婚后，每年过年都要回福建老家看看，不能因为你们在台湾生活就忘了大陆的亲人。这是当然的，妈。阿成爽快地答应了。就这样，一场因彩礼引发的风波总算平息了。阿成立刻联系了买家，幸好古董怀表还没有转手，他加价1万块，总算把传家宝赎了回来。婚礼如期举行，两家人其乐融融。
婚礼上，小文妈妈还特意在致辞时说，今天我要更正一个认知偏差。以前我们总觉得台湾很富裕，其实不然，台湾年轻人也有自己的生活压力。两岸同胞要互相理解，互相尊重，不能用刻板印象来判断对方。这番话赢得了在场所有人的掌声。婚后，阿成和小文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他们经常往返于台湾和福建之间，成为沟通两岸文化的桥梁。阿成甚至开始学习福建话，而小文妈妈也渐渐适应了台湾的生活方式，不再那么强调传统礼节。然而，两岸的婚恋文化差异依然存在，有时还会引发一些小摩擦。比如，在小文生日那天，阿成送了她一束花和一张手写的卡片。在台湾，这是很浪漫的表达方式，但小文妈妈却不以为然。就这，在我们那边，老公给老婆过生日，起码要买个金饰或者名牌包包的。妈，在台湾，感情不是用物质来衡量的。小文解释道。阿成这张卡片上写的情话比什么礼物都珍贵。哎，你们这些年轻人，小文妈妈摇摇头，但眼中的笑意出卖了她。她其实也被女婿的真情打动了。还有一次，阿成的爸妈来台北看他们，带了很多台湾特产回福建老家分给亲戚。小文妈妈却说，带这些干嘛？现在大陆什么买不到，你们台湾的东西也没那么稀奇了。阿成的妈妈有些尴尬，小文赶紧解围，妈，这是台湾的心意吗？再说了，这些都是阿成爸妈亲自挑选的，跟在商场买的不一样。两位妈妈这才相视一笑，化解了尴尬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小文和阿成的感情越来越深。1年后，小文怀孕了，两家人都非常高兴。但在如何教育孩子的问题上，两岸的差异又出现了。小文妈妈主张严格教育，孩子就该从小管严一点，将来才能有出息。而阿成的父母则更注重孩子的独立性和创造力，孩子需要自由发展，太严格反而会扼杀他的天性。面对这样的育儿观念差异，小文和阿成决定采取折中的方式，既尊重孩子的独立人格，又注重传统美德的培养。其实，两岸的教育理念各有优劣。阿成对小文说，我们可以取长补短，给孩子最好的成长环境。是啊，小文赞同的点点头，就像我们的婚姻一样，融合了两岸的文化，反而更加丰富多彩。随着时间推移，小文的妈妈也渐渐理解了台湾的文化和生活方式。有一次，她甚至主动对女儿说，我发现台湾人虽然不像我们那么重视物质彩礼，但是在婚后对老婆真的很好，处处体贴，这比什么都重要。小文笑着抱住妈妈，妈，您终于明白了。其实两岸同胞心里想的都一样，就是希望自己的女儿过得幸福，只是表达的方式不同而已。阿成看着眼前温馨的一幕，心中充满了感激。他拿出那只差点失而复得的古董怀表，轻轻擦拭着，爷爷，您看，我给家里添了这么多福建来的亲人，我们的家族更壮大了。恍惚间，他仿佛看到爷爷慈祥的笑容。在小文和阿成喜得贵子后，两家的关系更加紧密了。他们给孩子取名叫两岸，寓意连接海峡两岸的血脉和文化。小文妈妈更是对这个名字喜欢的不得了，逢人就夸我外孙的名字多有意义呀。孩子满月时，按照福建的传统要办满月酒，这在台湾也有类似的习俗，但规模和讲究程度不同。福建这边满月酒办得非常隆重，邀请很多亲戚朋友，甚至会有专门的主持人，各种仪式一个都不能少。而台湾这边虽然也会庆祝，但通常比较简单，就是家人聚在一起吃个饭，发发喜糖就行了，必须回福建老家办满月酒。小文妈妈坚持道，这是咱们福建人的传统，不能丢。阿成的父母则有不同意见，孩子这么小，坐飞机太辛苦了，不如就在台北办个简单的吧。眼看两边又要起冲突，小文灵机一动，这样吧，我们在台北办一场，再回福建办一场，两边亲戚都能参加，也能体验不同的文化习俗，大不了多花点钱嘛。这个折中的方案得到了两家人的一致赞同。于是，他们先在台北举办了一场温馨简单的满月宴，阿成的亲友都来参加了。
1周后，一家人又飞回福建，在小文老家举办了一场传统的满月酒，请了整个村子的人。2场满月宴的反差让阿成感触颇深。台北的宴会温馨而不失礼节，福建的宴会热闹而不失传统，这让他更加理解了小文成长的环境和文化背景，也让他对自己的选择更加坚定。2种文化各有千秋，阿成对小文说，我们的孩子能同时接触这2种文化，是多么幸运的事啊！小文点点头，眼中满是幸福的泪光。是啊，我们的婚姻不仅仅是2个人的结合，更是2种文化的融合。小文妈妈看着女儿幸福的样子，心里也非常满足。她开始反思自己之前对彩礼的坚持，是不是有些太过执着了？女儿，有一天，小文妈妈郑重其事地对小文说，妈妈要向你道歉。当初不该那么固执的要高额彩礼，差点毁了你们的婚姻。妈，您别这么说。小文连忙安慰道，你也是为我好。再说了，如果不是那次风波，我们可能都不会这么深入的理解两岸的文化差异呢。是啊，有时候矛盾和冲突反而是促进理解的催化剂。正是因为那次彩礼风波，2家人才开始真正了解彼此的文化和价值观，为日后的相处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随着相处时间的增长，阿成的父母也越来越欣赏福建的传统文化。阿成的妈妈甚至开始跟小文妈妈学习福建菜的做法，2位妈妈成了无话不谈的好朋友。说实话，我以前对大陆有些偏见。阿成妈妈坦言，总觉得大陆人太讲究排场，太看重钱。但是相处久了才发现，那只是表达方式不同而已，骨子里的价值观其实是相通的。小文妈妈笑着说，我也是啊。以前总觉得台湾人太随意，不够重视传统，现在才明白，你们是用另一种方式表达情感和尊重。2位妈妈相视一笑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随着孩子渐渐长大，教育问题成为2家人关注的焦点。在这个问题上，两岸的差异更加明显。福建这边从小就非常重视学业成绩，不要输在起跑线上是很多家长的共识。幼儿园就开始学英语、数学，课外班一个接一个，孩子的童年几乎被各种学习任务填满。而台湾这边虽然也重视教育，但更强调全面发展和快乐学习，孩子有更多时间玩耍、探索，培养自己的兴趣爱好。孩子必须从小打好基础。小文妈妈坚持，不然长大了怎么竞争？童年只有一次，应该让孩子快乐成长。阿成爸爸反驳，过度的学习压力会扼杀孩子的创造力。面对2种截然不同的教育理念，小文和阿成再次采取了折中的方式，让孩子接受系统的学前教育，但也确保他有足够的玩耍时间，培养他学习的自律性，但不过分强调分数和排名。重视传统文化的传承，也鼓励他接触新鲜事物和思想。我们要给孩子根，也要给他翅膀。阿成对小文说，这就像我们的婚姻一样，既有传统的厚重，又有现代的活力。小文深以为然，正是因为我们经历了2种文化的碰撞，才能为孩子提供更广阔的视野和更丰富的选择。时光飞逝，转眼间小两岸已经上小学了。他每年寒暑假都会回福建老家，跟着外婆学说闽南话，参加当地的传统节日活动。平时在台北上学，接受现代化的教育，培养国际视野。这样的成长环境让他比同龄人更加开放包容，也更有文化自信。有一次，学校举办文化交流活动，小两岸自豪地向同学们介绍了福建的传统习俗和美食。他带去的福建土笋冻和沙茶面引起了同学们的热烈反响，大家都赞不绝口。我的爸爸妈妈来自海峡两岸，小两岸骄傲地说，所以我有双倍的文化财富。这句话让在场的老师和家长都深受触动。是啊，两岸同胞同根同源，文化的差异不是隔阂，而是互相学习、互相欣赏的契机。多年后，当初那只差点失落的古董怀表，成了家族新的传家宝，承载着两岸融合的美好故事。阿成时常拿出来给小两岸看，讲述那段曲折而美丽的婚恋故事。爸爸，如果当初外婆没有提高彩礼要求，您是不是就不会卖掉这只怀表了？小两岸好奇地问。是啊，阿成笑着回答，但那样的话，我们也不会有这么深刻的理解和感悟。有时候，生活中的波折反而是上天给我们的礼物。小文在一旁补充道，正是因为那次风波，
我们才真正明白了婚姻的真谛，不是金钱和物质的交换，而是两颗真心的相遇和两种文化的碰撞。小两岸若有所思的点点头，那我长大后结婚要不要给彩礼呢？阿成和小文相视一笑，这要看你未来伴侣的文化背景和家庭传统。最重要的是，无论做什么决定，都要建立在相互理解和尊重的基础上。小两岸似懂非懂的点点头，但这颗关于文化包容和相互尊重的种子，已经在他幼小的心灵中生根发芽。多年后，当小两岸真的步入婚姻殿堂时，他和他的伴侣创造了一种全新的婚礼形式，既有福建传统的繁复仪式，又有台湾现代的浪漫元素，既有彩礼的传统意义，又赋予了它新的解释和表达方式。这场婚礼成为两岸婚俗融合的典范，吸引了很多跨文化家庭前来取经。而当年那只古董怀表，如今已经成了家族的象征，代代相传，见证着海峡两岸文化的交融与发展。回首那段闹剧一般的婚前风波，阿成和小文已经能够坦然一笑。他们明白，正是那些看似艰难的文化碰撞，塑造了他们独特而美好的家庭。丽姐，我想说，两岸的婚恋文化确实有很多不同，但核心价值是相通的。小文对我说，无论是台湾的含蓄，还是福建的直接，无论是注重精神，还是强调物质，最终都是为了一个共同的目标，幸福的家庭和和睦的亲情。阿成也点头赞同，最重要的是相互理解和尊重，不要用刻板印象看待对方，要真正走入对方的文化和生活，才能建立起真正的信任和包容。听完阿成和小文的故事，我深受感动。作为一名从事婚恋服务多年的红娘，我见证过无数跨文化婚姻的酸甜苦辣。两岸婚恋虽然面临着不少挑战，但只要双方能够敞开心扉，真诚沟通，这些差异不仅不会成为障碍，反而会成为婚姻的调味剂，让生活更加丰富多彩。各位听众朋友们，希望阿成和小文的故事能给你们带来一些启示。无论你是来自哪里，无论你的伴侣有着怎样的文化背景，只要心中有爱，一切困难都能迎刃而解。最后，送给大家一句话，婚姻不仅是两个人的结合，更是两种文化的交融。愿每一对有情人都能成为璧人，愿每一段跨文化婚姻都能绽放出独特的光彩。我是丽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